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大特 Emma。今天的你对自己微笑了吗？日常生活中的空污与潮湿问题都可能导致过敏的发生。如果您家的过敏儿以嘴巴取代鼻子呼吸，就很容易造成颅炎发育不良，形成所谓的腺样体脸型。您可以用一些简单的方式检测孩子是否有腺样体脸的症状。错误的呼吸方式会导致上颚骨发育不足、牙弓狭窄，牙齿也会因为空间不够而产生拥挤以及龅牙的现象。如果您的孩子长期处于口呼吸、打鼾与睡眠呼吸中止这样的恶性循环，就容易造成颅炎发育不良。建议家长们可以寻求专业的齿颚矫正医生协助，把握6到13岁的黄金生长期进行矫正，帮助孩子远离颚面畸形以及齿列不正的问题，以达到最佳的齿颚矫正效果。我是大太 Emma，希望你喜欢今天的影片。